寸之地，碾落做成泥。冷眼照风雨，楚河我自知己，叹命运。只见众生如雨，黄沙淘尽，旧梦醒。迢迢剑如织，举中指，算如云，步步险中云。纵使真剑气，一命破残局。举中计，冷落雨，缓缓虚实境，天地作棋。犯了滔天大罪，反烧了魏家村，害了46条性命啊！今日我们谢家要当着全楚都百姓的面，杖毙此凶徒以谢罪。对不起，让你这个家主也被那些族老责骂。说什么傻话！我是你的兄长，自然要护着你。只可惜此事事关重大，族老们群情激愤，就算我是家主，也不能为你开脱。九弟，我相信你是无辜的。等我走了，那些老头就不会找你麻烦了。想去哪里？可有什么打算？天地广阔，总有一个容身之地吧。这个唯有咱们谢氏嫡系才能见的秘药，有回阳救逆之功效。你把它带在身上，以备不时之需。客官不好意思啊，今年不迎客，不迎客，不好意思，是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不迎客，不好意思。太傅，这凤林阁的鹿肉和炮豚都是一绝呀，再来一碗行羹，那更是美味呀。不如一碗面足矣。当年外戚杨氏、赵氏宣赫的时候，光一顿饭便是寻常百姓家1年的嚼用啊。外戚掌权，可见一斑。太傅，这谢氏气焰还是要打压呀。没错，没错呀，不能再养出杨氏、赵氏了。我巴不得再出一个杨氏、赵氏。先前的皇子之乱，如今的幼子皇帝朔漠入侵，追究起来，都是外戚祸乱的缘故。如今的民众恨透了外戚。谢氏一旦逾矩，纵使他们100年清明，天理也难容啊！太傅言之有理，言之有理呀！谢艳芳，此人奸猾，行事老练，最擅长博好名。如今为国舅，很多民众都将国朝重任寄于他身上，声望更大。不过谢氏也不是只有谢艳芳，别的不说，他的兄弟谢燕来，就颇有赵氏、杨氏的飞扬跋扈之态啊。哦，
这个谢燕来倒是不一般呐，哎，还能蛊惑圣上呢。与其说谢燕来蛊惑圣上，不如说蛊惑的另有其人。长公主对谢艳芳肯定是不信的，但是对谢燕来，却是另眼相待。那这又是为何呀？或许想再扶持出来一个新的国舅，让谢氏内讧。哦，这兄弟戏强，最忌名位之争。谢燕来得长公主赏识助力，若真想争上一争，那谢艳芳免不得要头疼啊。父王，父王，据眼线最新消息来报，楚灵已昏迷多日，可能快要不行了。轩儿，你看为父身后这炉丹火，文火漫微，方能成丹；武火急攻，不过是一场空。你在望城与朔漠贸然合作，一败涂地，你可知错？父王，望城一役，儿臣本是准备周全，若非楚昭横插一脚，出了纰漏，便算不得周全。父王，好在儿臣已将朔漠残部清理干净，不会留下任何隐患。父王放心。为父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？成大事者当如这炉丹火，要沉得住气，方能静待时机。儿臣并不这样觉得。朔漠与大楚开战已经有些时日，可是却一直都不温不火。楚都捷报频传，让人觉得朔漠不过是在虚张声势而已。其实非也，朔漠真正的盟军一直在等，等的就是一个一击毙命的机会。这个机会就是楚灵寺。你还是太过心急了。朔漠狼子野心，岂能是轻信的盟友？父王，您就让我带兵去云中郡吧。朔漠盟军已经集结出发，朔漠此行志在必得。楚灵强弩之末，招架不了多久，到了我们力挽狂澜的时候了。就算他死，楚家军也能与朔漠一战。你要做的是，率兵去楚都护驾。是。去叫中书。是。丫头，斥候来报，朔漠王军突袭，铁骑已过黑水岭，至云中郡不足100里，沿路风随尽灭，恐不久便要至城下，我们须得早做打算呐。看来朔漠王也知道父亲的状况啊，知道时机到了。将军的消息一直保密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天下没有不透风的墙，这个时候再追查奸细，没有必要。既然朔漠王亲自率兵前来，那就由我这个女儿代替阿爹，领大军迎战吧。大战之际，主将不在，势必会影响军心。由我这个女儿代替父亲领兵出征，到底还是差了一点。但还好，如今的我不仅仅是楚灵之女，还是大楚的镇国长公主。云中郡副将钟长荣听命。在。白长公主遗诏，
出征。高阳谢氏的秘辛，果然比想象中还要精彩啊！凡谢氏子弟受降者，不论缘由，就地诛杀，尸骨不得进祖坟。谢氏秘药，活死人肉白骨，家主亲长，非嫡系不可见。活死人肉白骨，有意思。朔漠得知楚将军病重，集结40万大军压境，欲一举吞下云中。中书，你带主力正面迎击朔漠主力。遵命。我随老中一起。不，你带先锋营从左翼冲出，取道鹰嘴谷，绕至朔漠大军后方突袭，和中书一起前后夹击，打乱朔漠大军的攻势。是。若拿不下鹰嘴谷，军法处置。鹰嘴谷位置重要，朔漠人也是知道的，必定派重兵把守。末将领命。誓死必破鹰嘴谷。即刻出发。是，末将誓与云中共存亡。此战，我要让朔漠人知道，我大楚疆土寸土不让。趁我大楚国朝动荡，先帝驾崩，新帝年幼之际，侵我边郡，伤我国民。我身为镇国长公主，天下子民皆当护佑。本宫以大楚长公主之名问罪朔漠，犯我疆土者杀，伤我国民者杀。请诸位将士与我一同杀敌，佑大楚疆土，护大楚万民。
敌此时必败，都给我撑住！我们边军就是去死，也要死在战场上！大楚长公主，谁若是杀了大楚长公主，封侯怪下。 你来干什么？来做一个母亲该做的。楚督军消耗严重，若不冲开这关卡，来再多援军都会被困死在这里。阿寒若英，大汗找了19年的叛徒，竟然在这里出现，活捉阿寒若英！到底还是没能成为你心中那个完美的娘姐。对不起。我能找到突围的办法，不需要你做这种蠢事。那日，你说要替我讨封，今日我便来要了这个封赏。我要你好好活着。你不是想知道我这些年过得怎么样吗？你不是想知道我有没有原谅你吗？你若是去了，这些答案你永远都不知道了。 其实我都知道，一直都知道。不要！不行！别走！别丢下我！石将军，他在给我们擂鼓助威。祝贺我自知己，叹命运。世间众生我娘，让我活下去。天军天令，杀！ 小姐部署将军正和阿九配合杀敌。
阿爹，阿爹，我们。 将军！爹，我们赢了。将军如他所愿，死在了战场上。 你们都退下吧。是。我们在鹰嘴谷的关隘，是木棉红替我们炸开的。阿爹没有骗我，我的娘亲是全天下最好的女人。 她善良、勇敢，还很爱我。钟叔，我娘，她是爱我的，她愿意用性命来护着我。阿昭，你要是心里难过，就发泄出来吧。难过。 我不难过，阿爹亲眼看着我们战胜了朔漠，如今又能和我娘在九泉之下团聚，再也不用理会那些世俗的困扰，我替他们开心。 传令下去，魏将军楚灵。祖，现在可以吗？朔漠王虽然一路败走，但是战事尚未结束。现在宣告将军已卒，军心会不会动摇啊？就是现在，让将士们知道，将军与他们一同作战，死在战场。 有这样的将军，即便他不在了，在将士们心里也与他们同在。就算朔漠王立刻再来，将士们也无所畏惧。
阿爹用尽生平最后的力气，战退了朔漠王。此时宣告他的死亡，悲伤只会带来力量，不会带来恐慌。无所畏惧，所向披靡。大楚必胜。3日未眠，你要熬死自己。对不起。满意了。你为什么非要逼我？非要看我溃不成军的样子是吗？谢燕来。将我的冷静自持踩在脚下，你就开心了是吗？你知道我为什么不敢闭眼吗？因为我一闭眼，就是我阿娘临死前的样子，还有我阿爹咽气前都不曾瞑目的模样。你要我如何面对？如何不恨？如何不痛？是你。他本来可以活着，哪怕苟延残喘，至少他活着，至少他是我爹，我不是个孤儿。是你这个杀人凶手，我娘死在我眼前，你又害死了我爹，是你！太傅，高阳谢氏的密钥已查清。千机燃血饮，此药毒性奇特，活死人肉白骨皆为假象，每用一次，就离死更进一步。千机燃血，非人之神力，必受非人之代价。这天下所有的东西，都已经定好了命数。3年前，楚灵战场身负重伤，后迅速痊愈，之后的1年如有神助，接连得胜，身体却每况日下，咳血、眼盲。在他身边能够做到这一切的，只有谢家的9公子。这绝不可能是巧合。太傅的意思是，谢家用毒药害楚灵？
也不知道长公主知道了，身边最信任的谢燕来毒死了自己的父亲，会是什么心情？传边郡宣令，魏将军楚灵卒！传边郡县令，魏将军楚灵卒！传边郡宣令，魏将军楚灵卒！少游啊，你猜谢家这棵100年大树的根基，能不能用大楚战神的命来断？把消息都传出去，让所有人都知道。是。王爷说的对，即便楚灵死了，朔漠想要攻打云中郡也没那么容易。幸好世子谨慎听劝，没有贸然出兵。这么大好的机会，又被他们给毁了。世子息怒，我们再找时机。楚灵一死，眼下看来，谢燕来最有可能接管边郡。这个谢燕来，先是在苍木寨坏了世子好事，如今又帮着楚昭打赢朔漠大战。若是让他接管边郡，必成心腹大患。爹啊，你说这楚灵死于谢家灭药的流言，既传到了楚地，这楚灵在云中郡是何等的威望？那些边军，那些受他庇护的流民百姓，你说谢燕来这个罪魁祸首，能活着离开云中郡吗？依属下看，难。边民最重情义，若他们认定谢燕来毒害楚将军，好，很好。既然流言已经传到京中，那我们就便再帮他一把，尽快将消息传到云中郡去。我倒要等着看看，他是如何被愤怒的民意吞噬，死无全尸。坊间传言，楚灵将军死于谢家毒药千机燃血饮，虽是流言，传播甚广。谢大人，你怎么看？本官可不像太傅这般通晓市井消息，也是今日才听说的。那诸位同僚以为，这等奇毒掌握在一家之手，当如何？今日是楚灵将军，明日可就难保不是在座的哪位大人了。太傅所言极是，此等剧毒若被有心之人所利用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御史大人言之有理。不过本官近日也听闻一件趣事，说是太傅家中藏着先帝遗物。太傅，你怎么看？谢大人，先帝之事，无凭无据，岂敢妄言？太傅不也是空口白话吗？怎么到了本官这儿，就成了罪过了？是啊，陛下，楚将军身体抱恙，非一日之事，怎么就突然与中毒扯上了干系？即便是中毒，牵扯上谢家，又从何谈起啊？与朔漠一战，刚获捷报，边防将士还在奋勇杀敌。太傅传此等谣言，寒了我们将士的心。俗话说，无风不起浪。谢氏是否有此秘药存在？谢大人应当心知肚明才是啊。您那九弟潜伏在楚将军身边足足5年，这要下毒的话，何愁没有下手的机会？都别吵了！朔漠刚退兵，大楚上下该一致对外。姑不想听你们吵架，姑就想问，姑的姐姐和舅舅什么时候回来？回禀陛下，长公主正在为楚将军守灵，等战事结束，丧事办完，自然就会回来。
只不过斯人已逝，这少女哭灵就别拿出来做文章了。楚将军乃国之栋梁，应当追封厚赏才是。楚将军虽身死，可谓鼓舞士气。此次大胜朔漠，理应加赏边军将士才对。有理。楚将军乃国之柱石，当以国礼厚葬。陛下圣明。谢大人果然是顾全大局。谢大人以为这件事情能瞒多久啊？太傅既如此笃定，不如等我九弟回来，你亲口问问。对了，长公主赐给你那份棺椁，可以送去云中去，给楚将军，以表哀思。哦，那可是金丝楠木啊！太傅不会舍不得吧？这才读了多久就坐不住了？那密密麻麻的字，看得让人头痛。阿爹，我们来聊聊天吧。聊什么？再跟我说说我娘的事情呗。伤着没有？喜欢吗？参见女将军。我好想你们。丫头，我知道你不想听我解释，但是这样对阿九不公平啊！人人都说你阿爹是大楚战神，从无败绩，只要有楚灵在，边关便永保安宁。但是你阿爹也是人呐，他也会受伤，他也会有生老病死。3年前，界河一战，你阿爹身中毒箭，危在旦夕。阿九在那个时候，才掏出这碗丹药。这箭去了朔漠的剧毒，可有剑法？箭毒已入体，我先清理毒素。但将军必须好生休养，不能再上阵厮杀，否则这残余毒素会扩散全身，神仙难救。这是急迫，战场离得太……将军，你现在身体不能再上战场了。我这里要是死，也要死在战场上，岂可以受亏平？将军，这种，将军，高阳现在有密药，已立刻回阳救你。将军可愿一试？这药哪来的？我临行前，兄长给我的，他不会害我。将军，待小人一验。时间来不及了，只要这药有效，就是这毒，我也愿。你阿爹当他是救命之药啊！当初为了救将军，我们也顾不了这么许多了。
何况，如果没有阿九以药吊命，恐怕当日将军就……末将钟长荣，愿意以性命保证，阿九当日献药之时，已经自陈身份，绝无半点欺瞒之意。实是将军之生死一线，不得不行险一搏呀！不，谢燕来跪谢父亲请罪，引起百姓骚乱为难，现场已乱作一团。打死你！打死你！不对！小狼崽子，牙口不错。我伤了你的兵，你杀了我吧。想死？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你骨子里还是讲过的。既然死不了，那就跟我走。呀！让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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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都让开！都让开！别人都有罪，自有军法处置，儿臣不可肆意妄为。你给老子起来！当时那个时候，我们都知道那丸药是给将军救命用的，谁也没想到会是今天这样的结果呀！树木大战，朝廷总长认定你有功，你为什么向谁请罪呀？有功，拿将军的命还的。当时谁也没有更好的办法呀！啊！你，呸！哎呀！错了就是错了，没有理由。云中郡的规矩，何时轮到动用私刑？
天下明鉴，楚将军死的冤枉啊！我等实在是无法出这口恶气啊！将军受刑！也不是他害死了楚将军，怎么会甘愿受罚？你们谁亲眼看到他杀人了？谢燕来，当着云中郡的百姓，我最后再问你一次，你可曾真的想过害我阿爹？殿下，万万不可轻信于他呀！他是谢家人呐。他16岁入我父亲帐下。谢燕来先是楚家军，然后才是谢家人。你们不是想知道我父亲究竟因何而死吗？那今日便说个明白。军医，将军所中之毒，名唤千机燃血饮，乃是数种毒物炼制而成。此毒短时间内使人血脉流速提升，肌骨爆发力激增，甚至可让濒死之人回光返照。3年前，界河大战，将军身中毒箭，军医束手无策。我亲眼看着将军吐血不止，是阿九的丹药，生生把将军从鬼门关上拉了回来。我们原以为此药乃是救命稻草，可是谁能想到，竟是饮鸩止渴。但那日若是没有此药，将军恐怕早已命丧黄泉了。天书14年，阿九出入边郡，巡逻时发现朔漠探子混入边境，彼时还是个16岁的少年，拼死打退了朔漠探子，自己也身中数刀，离心脉只有半寸。天书15年，朔漠军突袭边境村庄，将军率兵抵抗，阿九用肩膀帮将军挡了一枪，也护住了全村百姓。天书16年，朔漠来犯，他随将军死守界河，在朔漠人的箭雨之中身中2箭，砍断吊桥，才没有让朔漠人渡过界河，也使大楚百姓免遭苦难。还有之前望城之战，他深入敌营，破坏粮草和水源，差点死在敌军之中。这样一个人，真的会害了自己的将军吗？阿九身上这些刀剑，都是为了护着你们挨的。你们现在要杀他，得先问问，对不对得起他身上这些伤？难道我们要因为一句流言，就杀害这个救过将军、救过云中，也救过大楚的恩人吗？当年，福九为救我们这些俘虏，闯入朔漠军营被发现，还替我们按下了朔漠狗的刑烙。当年在界河，我还差点葬身在朔漠的铁骑下，福九把我救了回来。我看到他舍命去救将军，我不相信这样的人会害将军。这孩子身上这么多的伤，把朔漠军交手过，他是九死一生啊！楚家姐。谢谢。我只是
把真相告诉百姓。这件事情来得蹊跷，必是有人暗中安排。都是我的错。若他没有吃我给的药，阿昭，我知道你恨我，也应该恨我。我确实恨过你，但我清楚，你不过是我给胸中累寻的一个出口。因为我是那么的没用，无人可以苛责，无人可以怪罪。毕竟，这是我阿爹个人的选择。他选择以一个主帅的身份死在战场，并且再次战胜朔漠王这个宿敌，而且还有我与他并肩作战。阿爹最后的时刻过得畅快淋漓，此生无憾。其实我没有资格怪罪你，反倒我还应该谢谢你。这是将军口述，命我代笔，助我进城。阿昭，见自如。昨夜梦回见你时，仍是少年策马离家的模样。为父身手一晚，却只得横杀一把。方知这19年的铁甲寒刃，早已逝尽为人父的资格。那年你含泪诘问，为何困女与大漠荒烟？为父知道你少年任性，却不知你向往的从不是楚都锦绣，而是归家时檐下那盏未熄的灯。闻听楚都贵女多娇静，我儿独处期间，不知受过多少冷眼。每思即死，五内俱焚。19载春秋，为陪你寒窗雪暮，为教你诗书礼乐，愧疚，悔疚。若得重来，不必再当英雄的女儿，只做阿爹的阿昭，可好？将军，我去下军衣。谢安呐，为父半生戎马，不负天律，为父娶女。君唯求一句原谅。纵然明日马革裹尸，也能效父黄泉。阿昭，逝水难追，不回头，向前走。楚陵绝壁。别这样。阿娇，你说他这些话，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呢？如果他早点告诉我，至少我还有弥补遗憾的时间。
还有我阿娘，我真正想对她说的话，她永远也听不到了。我知道，我都知道。我阿爹临终前给我说的最后一句话，是说战争太苦了，究竟何时才能停歇？我阿爹用性命换来这场战争的胜利，但若是战争永无止息，他们的牺牲又有何意义？有朝一日，我定要让大楚永远不再以鲜血浇灌和平。我要让这片土地上的孩子永远不再因为战争失去爹娘。又在做什么圣人梦呢？你护得住满城百姓，护得住自己吗？重活一世又如何？不还是眼睁睁看着阿爹死不瞑目，娘亲粉身碎骨？但阿爹和阿娘都没有后悔他们的选择，自欺欺人罢了。你可别忘了，你的仇人可都还活得好好的，不仅仅是萧雪。还有害死你爹娘的朔漠。我若是你，现在就起兵攻打朔漠，叫他们血债血偿。不，可边军已经牺牲了太多，那又如何？一将功成万骨枯，打仗哪有不死人的？流再多血又与你何干？你现在手握兵权，只要你下令，他们便必须服从，为你冲锋陷阵。你难道不想替你爹娘杀了朔漠王吗？心软无用，杀戮才是永恒的。这池子该清理了。哟，这只鸡肥呀！来看看啊，看看这个。都是给我呀！咱去那边一会儿等。楚娘子，楚娘子，楚娘子，难得楚娘子这么早出来逛，想买什么尽管来我家挑啊。哎，那你慢慢逛，有空来啊。嗯。又甜又脆的梨喽！哎，楚娘子，楚娘子，楚娘子，我们家的梨啊，才摘的，您尝尝新鲜。不了，您还是留着自己卖吧。今年的果树收成好，您就当沾沾喜气儿。这当年楚将军在的时候，也爱吃我家的梨。您快拿着吧。给我吧。哎，好嘞，那楚娘子，我先卖梨了啊。哎，这个东西还可以用来抓老鼠。是吗？来看一看来，炊饼，炊饼，炊饼，卖炊饼来！哎呀，自家卖钱的炊饼，不够填你的肚子的，真是的，真是个饿死鬼托生的！你看我不打你！站住！又出去打架了？嗯。输了。赢了，我一个人打3个，全被我打趴下了。赢了一身伤，好得意啊！是他们先笑话我没娘亲的。
所以你就用拳头叫他们闭嘴。我当初为什么追约你习武啊？为了揍人。为了护着该护的人，拳头该对准的是恶人，而不是跟你一般大的毛孩子，更不是自己人。想什么呢？在想我阿爹曾经说过的话。你看，我阿爹用性命守护的，从来都不是这冷冰冰的城墙，而是这些笑着、活着、吵闹着的人间烟火。虽然看似平凡，又琐碎的仿佛不值一提，但在每个人的心中，却也异常珍贵。我不求什么山河无恙的宏远，我只要云中郡的炊烟能够日日升起，只要母亲还能站在家门口，等待贪玩的孩子回家吃饭。他们最坏的，不过是操心明日米价又涨了几文，这就够了。我们每日庸庸碌碌地随太阳东升西落，殊不知，这也是无数人长跪求告神明而不得的人生。还有果农眼中的驴，应该也比去年甜一些吧？是不是？阿九，请你替我父亲守好云中郡，成为继楚灵之后大楚最锋利的那把剑。不会的。长公主，朔漠有所异动，有支朔漠小队在边境有所试探。现在情况如何？朔漠先锋军突袭中堡，左翼军已经布防围剿了。殿下请可放心，此战可趁机分兵袭击赤那部大军所在。不对，这事后能探明赤那部的主力动向。上次大战，朔漠王主力后撤了至少80里，他们的王牌军至今还驻扎在鹰嘴崖附近。短短2日，赤那部不可能出现在这里，所以这次突袭肯定是个圈套。那左翼军岂不危矣？何止危矣？若此战真是圈套，那怕是要全军覆没。必须把这场大战遏制在萌芽状态。可供调动的只够1路，若分兵救援，正面防线势必空虚啊。那就借兵。借兵？仓木战。上次在仓木林打赢铁鹰，靠的就是他们对山林作战十分熟悉，比边军更有优势。我们若能借力配合边军行动，此战必胜。可是这仓木寨，父亲刚亡国，军心民心皆不可动摇。此战若败，朔漠必大举进攻。中书，我们没有退路。好，就依你所言。抱歉，此战我定拼死取胜。谢燕来听令。末将在。去了，别死。这不是军令，这是我的命令。末将遵命。断肠口是残烧，心一照，平遥生云霄，摘下傲骨血肉成鞘。
风霜万里踏过，人等走古道，半生飘摇，只因天涯无处停靠。星火在风息煎熬，烈焰中咆哮，把恨一烧，烛破晓。出发！命运归人与囚牢，也不想深敢低头求饶。总是有梦渺渺，我自煎熬，浮游于东沧海，不问今朝，不问结局，我一心我道。无需入药，留一生于不草，也要燃烧。指尖冲破天光一道，让这满身伤痕成为我心的骄傲。邓毅竟敢查到我们高阳老宅去了。谢远来和千机燃血饮的消息，肯定也是他放出去的。邓毅这一举，竟剑指我谢氏。好一个太傅，竟真是没绝了连根拔起的心思。邓毅此人城府极深，若非公子你仁厚，岂能容忍他活到今日？他是先帝钦点的太傅，又身具监国之职，岂能轻易就死？而且他还有萧巡这条后路，他在望城失利，定也不会善罢甘休。后路，望尘依他悉数算计，满盘落空，自己都离不撒国家。朔漠虽败，可此战犹如地龙翻身，真正的余震才刚要开始。萧巡定会伺机而动。萧南郡那边，盯紧一点。是。大头，再心急也得把饭吃了呀。钟叔，我吃不下。捷报！捷报！禀公主，谢参将大捷，击溃了前方小队，还生擒了朔漠王训。大捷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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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自此之后，军心稳了。钟将军，你就放心吧，有殿下在，我军定能大胜。快报楚都，路不飞捷，让所有的人都知道，就算魏将军楚灵不在了，边郡依旧大胜，国朝依旧安稳。是。大捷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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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前方有城，你们进城宣捷报，让官府传遍整个辖内。朔漠卷土重来，铁骑已破白狼隘，平中郡3日必陷。大军直取楚都！大军直取楚都！大军直取楚都！世子，属下有一事不明。说。咱们分明与朔漠之间已生嫌隙，世子为何还会觉得朔漠会帮我们？你错了，天涯。自望城一役后，我便对他们再无指望。平分天下，朔漠人想的倒是美。朔漠大战，震动朝野，之后必有余波。加上楚灵已死，朔漠王定然不会善罢甘休。我就是要利用他们，拖住云中军。就算楚昭打赢了又如何？
只要消息传不到京城，便没有了这次胜仗。杀了新兵，大捷便大溃。只要楚都陷入恐慌之中，无论朔漠胜败与否，我都可以拱卫楚都之名，率兵围城。届时，这皇位便该换个人做了。世子英明。这是什么功课，把我们陛下为难成这样啊？功课哪里能难到姑？是在给姐姐写信呢。但失去父母这种事，怎么劝都没用的。我知道。启禀陛下，谢大人求见。这么晚了，跟谢大人说姑休息了。谢大人，我有紧急的事要与陛下说，你们都下去吧。都下去吧。三舅舅，有何事要对姑说？逆兵传信，朔漠卷土胜来，深夜突袭，边军失利。如今已大破云中，直奔楚都而来。萧囊王闻讯，集结5万兵马，如今距京还有800里。阿月，你不要怕。依我之见，这个消息未必是真，或许只是为了制造恐慌，方便萧南王以拱卫楚都为名，率清兵入京罢了。他们是要造反吗？自从萧南王离开楚都那一刻起，他就一直有反省。此事事关重大，所以我才深夜来寻。我们要先商量好，明日朝会该如何应对。800里加急，朔漠卷土重来，铁骑已破白狼隘，3日之内云中必陷，大军直逼楚都。这楚灵一死，边关果然……长公主终究是女流，还怎能真让她守边关呢？萧南王世子萧询已率5万府兵前来拱卫楚都，距楚都不过几日路程。臣奏请陛下开城门，迎其入城，拱卫楚都，以保楚都太平。萧南王有府兵5万，楚都也还有5万兵马，再加上其他道府的兵马，想必应付朔漠大军还是没有问题的。如此看来，倒是没那么心慌了。愚见，皇子封王，坐拥一地，仅能衣食租税，没有军政之权。就连拱卫王府的蜀兵，都是有定额数目的，哪里来的5万兵马？依本官之见，这萧南王打的拱卫楚都旗号，怕是包藏了谋逆之心。那谢大人的意思是，让陛下坐等朔漠大军围城？5万府兵，等同于整个楚都的守军。让这些兵马说进城就进城，太傅可知一旦失控的后果。萧南王不吊丧不朝拜，其心昭然若揭。如今楚灵身死，朔漠的威胁更胜从前，只怕萧南王是想借此时机趁火打劫罢了。正如谢大人所言，朔漠威胁之大，我们根本赌不起。若此刻疑神疑鬼，朔漠侦破云中，楚都陷落，国将不国，你我便是这千古罪人。太傅的一切前提，是那封军报的真伪。不过依本官看，军报的可信度还有待商榷。先前边军大捷的军报，谢大人不也是照单全收了，还成功返还了云中郡？怎么，封赏时信兵无误，
这告急时就成了奸细，这可如何是好？太傅，孤下诏书，命令萧南王府兵分兵驻守，与精兵一起守卫楚都。回禀陛下，确实是个缓兵之计。萧南王父子打着拱卫楚都的名义，那陛下就让他们拱卫楚都，但要听从朝廷的调遣。如若不听，那就是乱臣贼子，人人得而诛之。国朝动荡，势必要有很多人兴风作浪。朔漠王如此，萧南王亦是如此。孤经历了生死，经历了变故，孤相信大楚一定能够再次度过危难。臣等必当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，与陛下与大楚同在。你们都下去吧。二位大人，有何事要对孤说？陛下，萧南王此次所率私兵，并非5万，而是10万。这10万铁骑，如今距离京城不足800里。这是行军，这是谋逆。谢大人慎言，我们不知道消息的真假，不可妄加判断。可通知姐姐了。长公主处恐消息受挫。谢大人口口声声说萧南王父子谋逆，却也拿不出实质证据。大敌当前，京畿防卫为首要。说来说去，太傅还是想大开城门，迎着10万萧南军入城了。本官这是为了楚都的安危着想。一旦朔漠真的攻了过来，你让楚都的百姓该如何自保？猜测无用，不如我们就拭目以待萧世子的决定。臣告退。这是禁卫军统领的令牌，舅舅离京后，禁军事务交由副统领打理，令牌却一直在姑这里暂存。如今形势紧急，交3舅舅保管了。好，此次我定护阿谀周全。陛下把后宫禁卫的令牌交给谢艳芳，萧南王这次岂不是帮了他？早晚的事儿。这次就算没有萧南王，谢大人也会很快如愿。陛下无依无靠，又怎会对自己的亲舅舅生分呢？小孩子的脸，小孩子的心，是天下最易变的东西。我提醒过他的。罢了，皇帝亲近谁，我也不在意，跟我也没关系。萧南王的旨拟好了，就尽快发出去吧。挑一个合适的宣旨官，要大张旗鼓的去。明白。公子，探马来报，萧南王强风已至百里亭。萧巡利用假信兵传消息，以拱卫之名行逼宫之实。如今民心都被他蛊惑，真以为他来楚都是护驾，恨不得一个个打开城门，对他热情欢迎。还有那邓毅，这摆明了已被萧巡拉拢，准备助纣为虐了。舆论如风，逆之则伤，顺之则利，几乎可以不费一兵一卒，就直取楚都。那我们该怎么办？我已经跟阿谀讲述萧南王兵马的动向，教他怎么说，怎么拟定诏书，就是为了对这件事火上浇油，让即将迎来的对战变得天下皆知。届时我们谢家才是此番对决最大的受益方。
是邓毅命人擂鼓开道，宣旨官镇举着龙旗往萧南大营去。玩忽职守者，依军法严惩不贷；恪尽职守、护城有功者，必当厚赏。尔等当知此城既安，则国祚绵长。世子，接旨吧。世子，这可是陛下亲笔下的诏书。本世子知道。你放肆！萧巡，你父子二人果然要违背圣训，行大逆不道之事吗？圣训，大逆不道。在圣旨上说，经营5万大军在城外列阵，不就是在等着本世子抗旨，好给我名正言顺地安排一个忤逆的罪名，从而开战。到时候兵戈相见，铁骑所过之处，死伤无数啊，饿殍遍野，就都成了我萧南郡的过错。再加上你们之前给我胡乱扣的通敌罪名，更是罪上加罪。本世子真是万死难辞其咎啊！哈哈哈哈哈！圣旨我接了，本世子定会听从圣训，护好楚都。只是大人，把圣旨丢入火炉中，这可是欺君大罪啊！你怎么敢？去，带大人好生歇息吧。萧巡，你残害忠臣，你不会有好下场的！萧巡，少圣旨，你胆大妄为！传我命令，明日8营，兵分4路，向楚都进发。断肠苦枝残烧，衔泥沼，偏要乘云霄，摘下傲骨血肉成鞘。星火在风息煎熬，烈焰中咆哮，把寒夜烧出破晓。命运困我于囚牢，也不向生变低头。求饶，总是有风渺渺，我自桀骜。浮游于途沧海，不问今朝，不问结局，我一心我道。无惧路遥，流萤生于浮草，烈要燃烧。指尖冲破天光一道，让这满身伤痕成为我心的骄傲。宫阙九重暗角，只为人笑。纷纷扰扰，人间惊鸿把你照照。星火在风息煎熬，烈焰中咆哮，把寒夜烧出破晓。命运困我于囚牢，也不向深渊低头。求饶，总是有风渺渺，我自桀骜。浮游于途沧海，不问今朝，不问结局，我一心我道。无惧路遥，流萤生于浮草，也要燃烧。指尖冲破天光一道，让这满身伤痕成为